我重新再问你一遍啊，大盟主，你觉得师姐值多少钱？我觉得你是无价的，你乐意，你是应该是你的这种脾气，就是你乐意，老娘乐意，老娘可以免费，老娘不乐意，你给我一亿也不行，是吗？不是，就是特别有原则的一个，老娘乐意你也得给我钱，我不能让你白睡，你乐不乐意的你都得给我啊。哦，对不对？凭啥他妈让你白睡啊？操，也有道理啊。来吧，来个惩罚，盟主。嗯，你会唱好日子吗？会啊，会吧。哭着唱首好日子。我不会哭哎，我这个人就是挺开心的，我不会哭。能不能换一首啊？你怎么假装哭，不是让你真哭。我知道你这个人挺开心的，就假装哭。假装哭，我试试看啊。送来甜甜的花糖，阳光里有再度换来今天的日子，生活的花朵是我们的笑容。啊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我好像真的哭了，师姐，你看。我居然真的哭出来了，我已经停不住了，太难了，我都控制一下自己情绪，我电费都没有赚到，师姐，师姐，我好难过。我已经控制不住我自己了。不好意思，兄弟们啊。你们怎么看我哭了还不给我支着点电费的？啊，我今天电费都没赚到。哦，太难了。鳄鱼的眼泪，我去，我的演技不错吧，兄弟们？我靠，奥斯卡女影帝。滴了两滴，哎呀，太伤元气了，这哭的。过一下真爱任务啊，兄弟们，快帮我过一下真爱任务。有没有可以帮我开一下真爱任务的？今年拿小金人就是你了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我靠，哭着唱好日子，妈真哭了。这也太好哭了吧。